一饭封神猪扒饭，香港法院。现在去那个红棉一饭封神的店尝一尝。哇，这边是高楼大厦太多了，一饭封神了，直接去的。走这个长江公园里面吧，景色还不错。香港消费有点太高了，不太适应。好像是在这个里面，看着挺高端的啊，这里。这边还是环境蛮漂亮的。哇，这人还挺多的，后面超多人等着，但是里面是空的。饥饿营销吗？他这里是先安排订桌的人，排队的人不要来太早，不然的话没得安排。里面面积是超大的，厕所不是很好闻，但是装修标准很高。哇，还有下面一层，那这个面积超大，环境是比较好。啊，拼桌可以做。他家就属于高端中餐该有的水平，环境比较高大上，服务还可以吧。它这里是有套餐，不过套餐价格比较高。其实服务还可以，我们也是刚开门就坐上来了，只要他安排完订桌的就没事。猪扒饭是588，还可以点半份。前菜是茶具还挺好看的哦，喝一点主食。茶还可以，有点清香味，也不涩口。其实还不错，这茶位费30一个，有点贵，好像比富林饭店的还贵，茶位费。你看没定位，12.01就入座了。反正你只要让他安排完，有位子就能来。说实话，这名字定的日本黑豚猪，中国的猪肉比日本的好吃。这家店的猪肉比日本大部分好吃，是不是？看着有可能不是预制菜，等了半个小时还没上菜，说要40分钟。我们这边还有一个，我知道，我也是。对，一饭封神猪扒饭，尝一尝，半份也超大，等了很久，肯定不是预制菜了，它也不是提前准备了。我妈看了一口都不想吃，没事，给她尝一点点吧，她只吃一口。我妈就吃那么一小碗，她不想吃，她看着都吓人，觉得。我妈不吃溏心蛋，那我直接吃这大碗了。先尝块猪排吧，等是等蛮久，远处是闻不到香味，要近着闻，近处闻就有一个普通，有点像吃披萨的感觉，是披萨的味道。尝一个猪排，猪肉比较嫩。这不是日本猪吧？日本猪比较柴吧？猪肉还可以，比较嫩。番茄味就正常，这番茄酱吧，我都感觉不像，它是番茄酱拌了番茄的吧？应该不是纯番茄搞的，就要不就自制的番茄酱。尝个有机番茄，反正这份饭大概就是一个披萨味道拌饭的感觉。加点猪排，尝一口它的有机番茄，看有多有机，一样嘛味道。其实它这个有机番茄口感还可以，但是加了它外面这个普通番茄做的酱就一般，感觉像在吃披萨。尝口饭吧。饭没啥味道，吃不出来是炒饭，因为酱吃太多了。这样吃一大口看一看，溏心蛋放进去吧。浇进去，再多加一个口味。先尝尝蛋啊，是不是现煎的？有一点点余温吧，现煎的。整体味道比较普通吧，猪肉是比较嫩。晚上不要吃了。披萨拌饭，
番茄披萨拌饭就这个味道，自己在家里也能做，我觉得。除了猪肉，你可能没它那么嫩。炒饭的米就一个广式炒饭嘛，下面颗粒分明。我妈吃觉得像必胜客的披萨配着炒饭吃。猪扒比较嫩，其实也没啥特殊的味道。说就这个味道，外面也能吃到。猪扒确实是我觉得比较嫩一点点吧，猪扒。但是猪扒老一点也不影响这盘菜的味道。芝士拌饭，披萨拌饭，分量还挺大的，2个人吃半份差不多。番茄属于比较酸的类型，但是吃到后面有些猪排也不嫩，就一个正常的猪排，跟上海的20-30块的也差不太多。这猪排肯定没那个阿伟餐厅炸的好。阿伟餐厅那个才多少钱？它这不是日式炸猪排，就中式炸猪排，上海那种，可能还比那个阿伟餐厅做的猪排没那个技术高，比较正常吧。自己在家买个猪排，然后搞一点东西也能做，味道一模一样。饭肯定不难吃，但是你要说那么高价来吃，专门跑过来，有点不太。厨艺好的人能自己做，就很简单，你下面垫一个炒饭，然后垫一个猪排，再搞点番茄酱进去，上面搞点芝士，丢烤箱烤一下，就这道菜了。猪排好像是放粉腌制的，所以有点嫩。我对面兄弟不太合他口味，他没吃完。哦，就不是。上海现在高端饮食圈流行一句话，不是某师傅做的就不是那个味道。我想说，新荣记是老板炒的吗？吃到后面就是披萨拌饭，有点融合创新菜的感觉，比较一般吧。吃一次还行，吃第2次就不太愿意。吃完了没浪费，还可以吧，味道就一般。披萨番茄汁拌饭，我脑子里的高端中餐就差不多是这样的。反正他们家，我先说绝对不难吃啊。但是感觉这餐饭就像吃了个便利店的盒饭一样的感觉。那个刚刚我对面那个兄弟都没吃完，肉都浪费了。反正，就不过对他来说，一个人吃一份半份太多了，肯定味道不难吃，就是属于那种融合中餐西餐吧，就把一大堆调料堆叠进去。你就比如说他用炒饭，我觉得根本没必要，他还不如用白米饭可能会更好吃一点。但是他就是要堆叠，就有点像那种我小时候跟小朋友看了美食的动画片，堆叠一大东西自己做个菜觉得好吃的感觉。其实你们来探店的话，走走这个公园还是挺好看的，旁边又发达，还有点闹中取静的感觉，还不错。